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每一次看电影。今天要给大家介绍的电影是乔纳森。乔纳森在一家建筑公司上班，工作认真的他得到了赏识，却拒绝了老板调动工作的决定。他每天的生活极其规律，早上7点准时起床，每天查看视频。视频另一边的人是乔纳森的弟弟约翰，两人用这样的方式汇报各自的情况。其实乔纳森和约翰共用的是同一具身体，白天属于乔纳森，夜晚则交给约翰。不同于乔纳森的古板，约翰在夜晚的生活极其丰富，为了避免其他人发现，乔纳森不敢交朋友，也没有爱人。唯一陪伴他的就是约翰。可某天，乔纳森在口袋里面发现了约翰去了酒吧，于是他找来一名私家侦探，雇佣他来调查夜晚的自己，也就是约翰。很快便侦查到了约翰交了一个女朋友艾琳娜。为了避免不必要的麻烦，乔纳森逼着约翰跟女友分手，约翰不同意，两人闹掰了。乔纳森威胁他自己会在白天去找艾琳娜分手，谁知艾琳娜竟然在白天主动找上门来。乔纳森向他说出了真相，可艾琳娜只觉得这是男友约翰为了分手编出来的谎言，生气的走了。本以为生活回到正轨的乔纳森在第二天却没有看到约翰拍摄的视频，前去寻找医生，医生告诉他约翰很难过。一周过去，乔纳森还是没有联系上约翰。他来到酒吧找到艾琳娜，询问约翰的消息，并告诉他小时候的一个医生将人格的作息时间分开，乔纳森和约翰才能安全地活到现在。两人聊了起来，乔纳森对艾琳娜的印象也越来越好，也了解了约翰和他认识的过程。两人互相留了电话，乔纳森带艾琳娜看他的建筑模型，两人时常进行交流。乔纳森发现自己喜欢上了艾琳娜。此时约翰回来了，说自己突然心情变好，于是两人的生活渐渐回到正轨。可某天醒来，乔纳森发现自己脸上有伤，原来是约翰发现了私家侦探跟踪自己，发生了口角。乔纳森在家里发现了约翰正在服用抗抑郁的药物，他找到医生，医生表示并不知情。约翰也知道了乔纳森和艾琳娜在一起的事儿，他不能接受，于是便砸了乔纳森的办公室，乔纳森也因此失去了工作。约翰的抑郁症越来越严重，他甚至开始自杀。为了照顾好约翰，乔纳森选择和艾琳娜分手，可约翰并没有好转。乔纳森的起床时间也变得不固定，约翰掌控身体的时间也越来越多。约翰拍视频告诉乔纳森，让他将自己的人格移除，否则他将会自杀。为了保护约翰，乔纳森将自己锁在了床上。可白天，乔纳森居然被约翰影响到，想要走到天台跳下去。当乔纳森醒来，医生告诉他，约翰已经极大的占用了乔纳森的时间。约翰来到了白天的海边，完成了自己最后的愿望。为了哥哥能好好活下去，他离开了乔纳森，而乔纳森也改名为约翰，带着他曾最亲密的朋友的名字活下去。